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欢迎收看福气来咯。今日来宾也是我哋的老朋友，大家对佢可能会熟悉係佢嘅甜点。不过啊，其实除了甜点，佢还係一位最厉害嘅创意料理嘅师傅哦。今日就嚟邀請佢同大家分享一下，看佢用辦用各種無共樣嘅香料同菜體嘅食材，做出屬於佢自家嘅創意料理哦。馬上就嚟分享我哋嘅老朋友龔祖鴻先生，祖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陆贵嘅甜点師傅江周航。哇，分享組好啊！我哋嘅老朋友吼，來過到擺啊，唔過今本你帶來嘅故事，真像冇想到呢。冇想到，之前吼，你係一個甜點師傅，但係也係一個創作者，甚至講係一個料理師傅。你自家嘅料理嘅過程同做甜點嚟講，哪一先啊？如果說是前後的話，我覺得可能是同時，就是對餐飲這件事情有興趣，然後一直到我國中畢業之後，就那時候聯考，然後考完就覺得我想要念餐飲相關的，因為發現自己對這一塊很有興趣，所以就念餐飲學程，然後大學研究所都是念相關的，所以應該說從小就對這個東西是有興趣的。那當然工作上的關係、創業的關係，就陸陸續續開始，從甜點攤車、三輪車開始，然後接觸到跟一些鍋具品牌合作，那他們會希望我去教不同的家常菜。所以我又重新把我料理這一塊的東西再重新拿回來，然後再來還有是我們也有去寫很多食譜書，所以就開始去各個產地找食材，然後看這個食材適合做甜點，這個食材適合做料理，那這個食材適合做伴手禮等等的。所以我想那個應該是算是同時之間開始的。原來啊，看到嘅基本你帶來嘅，印象地圖全部都係咖喱嘅部分咧。係唔係講，這個會唔會因為某個原因特別嘅鑽研，也係講推出一個咖喱嘅料理啊？因為咖喱其實我們台灣人一般來講，主持人第一個想到咖喱會想到的是，可能最熟悉嘅可能係日本嘅日式的咖喱，對。還有我們其實台灣的，比如說我們便當菜裡面不是也會出現一款咖喱是給配菜的部分熒光咖喱，對，像這樣的，所以其實大家對於咖喱可能有一些認知上會有點差異，然後這個就是它我覺得有趣的地方。那因為我本身算是很喜歡去研究跟去研發不同的甜點跟料理。那在大概是7、8年前，那時候因為一些關係接觸到日本的就是市集，然後在那個市集裡面，我就吃到一款咖喱，我覺得它就顛覆我對於咖喱的認知。我們想說咖喱應該就是甜甜的，然後有點點水果跟一些蔬菜的味道，然後適合配飯這樣子。然後吃到那一款咖喱之後，我發現咖喱原來可以這麼有層次感，所以就開始去慢慢去調研，咖喱這個東西的組成是什麼？那其實它咖喱的來源就是早期那個時候在英國殖民印度的時候，他們發現這個香料，因為印度人都會用很多香料去煮料理。那英國本身沒有像這種比較偏熱帶國家的這種香料粉，他們就把它帶到英國去之後，在歐洲那邊大受好評，然後就所以開始了這個香料的我們講香料戰爭嘛，就是一個很有趣的從亞洲一直到歐洲這樣子一個香料之旅啦，然後在當地之後，因為英國當地有很多的，也有一些香草跟一些食材，他們就煮不出在印度吃的那個味道，那這樣子也就延伸出很多地方，它因為在地的食材跟香料產生不同口味的咖喱，那他們統稱這樣子用這些香料煮的料理就叫做咖喱，所以咖喱沒有一個這個東西叫咖喱，其實並沒有。其實只要是用香料去煮出來的料理，都可以叫做是咖喱。這是在印度這邊他們的定義是這樣子。對啊，所以我覺得就是很有趣。然後不同的香料、不同的香草，它可以創造出3、4千種的咖喱醬。哇！對，所以我會覺得這個是一個很值得去研究，然後跟去做研發的一個品項，這樣子。真是咖喱啊，個料理真是談風了鬼神奇啊，鬼好食。因為我哋萬世都太好，可能受到日本的影響啦，吼，這個平時都接受到嘅。如你咪講，食風嚟係有個味道啊，黃黃嘅，像人嘅神父咁樣，有種食神咧，人哋都係揾到咖喱。冇想到睇嘅之後又接觸到
可能东南亚的啦，印度的啦，其他地方的，某种都还有黄咖喱、红咖喱、绿咖喱，一大堆的咖喱的某种的料理。不说讲，真是料理鬼神奇啦，尤其喺咖喱嘅部分。安尼，自家也有讲到，味道要创造一个咖喱的料理，还去做几多的研究啦、调查的部分。尤其係讲，谈讲还特别味道一个，不是为就地日本嗰边去。去到日本的时间去考察，有发现到某个某种样的料理，尤其是咖喱的部分嘛。大概是在2017、2018时候去参加日本的市集嘛，然后后来接触到咖喱，但是我并没有马上从那时候就开始研究，那是因为我这2年开始在建业新村弄工作室，那我就想说，因为有空间有座位，我们就想说，除了甜点之外，我可能有一个是可以做咸食的部分这样子，那。我觉得咖喱就很方便，因为你只要摆盘摆好，然后咖喱酱煮好，就看给比这样子就可以出餐，很方便。然后，所以我就开始去，第一个时间就是回想到那时候在市集吃到那个咖喱真的很特别，那我就专程跑去大阪，因为后来调查出那个是大阪香料咖喱。那全日本其实从日本北方一直到南方，它其实各个地方都有他们自己最有名的咖喱，比如说北海道我们会想到汤咖喱，然后像大阪的话就是香料咖喱，然后一直到可能比较南方的福冈门司港那边就是有一个烧咖喱，就是我们讲的焗烤咖喱，就各式各样咖喱，所以我就觉得那要去产地做研究，所以我就专程去了大阪，去吃了他们当地10几家的所谓有名的香料咖喱的店，然后因为我在大阪也有一些朋友，厨师朋友。他们就带我去吃完之后，我们就会讨论说，你觉得这个里面会有加什么香料？然后这个它大概是煮的过程是什么程序？其实煮咖喱的技术其实也蛮复杂的。那他就用他自己会煮的模式，然后稍微分享给我。然后所以我就回来之后就开始使用我们台湾在地的香料，尤其是高雄在地的香料，然后还有一些研究了一些原文的。料理的那个咖喱的料理的食谱书，然后开始去做这样的研究。那前后大概研究1年之后，就开始推出我属于我自己的口味的咖喱这样子。按你讲好了呀，自家去到日本研究之后，从更加也带过来几道有关日本的咖喱的产品嘛。对你来讲，咱熟悉的日式料理，尤其係日式咖喱的部分，同咱一般是在推台式的咖喱，有那种某相同的部分。其实日式咖喱它也是追溯到它的一些发展的历史啊，像我们其实知道，可能明治维新之后，日本开始有比较多接触西方料理的机会，所以才出现了所谓的洋食。比如说我们讲汉堡好了，里面的那个。日本不是很喜欢做那汉堡排，跟牛排。对，然后还有像是我们常吃的一些什么日式的，比如说炸鸡这些东西，就会有日式的什么唐扬鸡，它就是其实都是把西方的这些料理变成日本人的口味。那咖喱其实也是，那他们其实早期接触到的咖喱，发现那个香料味有点太浓。就觉得说对日本人来说，那个味觉上太刺激了，所以他们就会加入一些，比如说去用蔬菜去煮高汤，然后再来就是会加一些水果，加一些类似像，甚至是会加一些蜂蜜，去调整那个辣度，去让它的那个辣度跟甜度、鲜度这些去做平衡。所以日式咖喱它带点甘甜的味道，这个是蛮正常、蛮常见的。那但是因为日本他们对于转化跟对于这种职人精神啊，他们就会把这个咖喱研究得很透彻，然后就会在各个地方用各个不同的地方的食材去做成这个咖喱。所以现在我可能以前的话，我可能会觉得日式咖喱就像我们常知道那个类似像佛蒙特的味道，但是常跑日本之后才发现，其实每个地区它做出来的咖喱味道真的都不一样。对，然后我觉得这是最有趣的地方。那目前来说，台湾因为我们的饮食也受到日本的影响很深嘛。其实就我所知，其实我们的咖喱也是因为在日治时期的时候从日本这边带过来的这样子一个习惯。那不过很有趣的就是，像在高雄桥头有那个咖喱米苔目。对，就是它是米苔目这样子，然后它的那咖喱味道就是我们就是比较熟悉台湾味的咖喱这样子。然后还有像是我们有时候也会吃到那种咖喱饼。
咖喱面包这些东西，其实都默默的也进入我们台湾饮食当中。还有那种传统的糕饼，不是有那种咖喱饼嘛？然后那个咖喱，你说它跟日式咖喱味道像吗？其实也不像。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很有趣的地方。然后日本应该算是全世界里面爱吃咖喱的民族，可能排名前几名的。所以他们的咖喱的口味的变化就很多。然后我们这一次前年去大阪，其实每一家咖喱店生意都非常好，然后都有他们始终的客人这样子。我自己就觉得，如果我可以在高雄用我们高雄在地的一些香料，比如说六龟就有姜黄粉，然后还有胡椒，然后希望这可以做成一个我们高雄版本的香料咖喱这样子。糖烘咧，佢神奇呢，尤其喺人哋台灣嘅咖喱啊，其實糖烘咧，個香日本有嘅內同嘅，然後哇塞！觀眾朋友，糖到鴉片係唔係同啊共用佢期待講，到底朱紅今日做出來咧高雄嘅咖喱到底係乜嘅味線呢？唔過唔好走開哦，等下休息一下，繼續嚟同大家紹介咯。前面堂嘅主行分享佢樣辦開始研究一個咖喱，甚至於講運用佢自家嘅創意，結合菜地嘅香料來推出高雄咖喱嘅部分。到底高雄咖喱用樣辦嘅特色，特別用樣辦嘅味線呢？繼續嚟請教一下主行咯。主行，基本上帶來按道嘅，尤其係條線一盤更香嘅哩，有嘅都係唔講嘅高雄咖喱嘅部分嘛。這個高雄咖喱其實我的這個基底的配方就是用大阪香料咖喱去研發的。那它一個特色就是大阪香料咖喱會用很多不同的配菜，比如說有一些醃製的食物的酸味，然後它會去中和那個辣度，然後也會有一些豆腐類的豆製品。然後豆製品它也可以去調和這個咖喱的這個比較辛辣的這個味道，所以你吃一口醬之後，再吃一口豆腐，去中和那個味道之後，你發現再吃一口咖喱，你會發現那個咖喱醬的味道又不一樣了。所以我就是用很多這樣子的組合的概念，然後融入我們高雄每個季節不同的食材。比如說我現在是住在左營的眷村，就是建業新村。那我們附近有一個很大的市場叫哈婁市場。那早期那邊就是很多軍人會去採買嘛，然後有很多眷村的一些小吃。那我就特別挑了一家那邊的很有名的豆腐的店，去用他們的豆腐。然後另外也用了我們那個馍餅。烤馍也算是一個眷村味，然後它就會搭配我的另外一款咖喱是那個乾咖喱的部分，所以就盡可能的用在地的食材、季節食材去做變化。冬天的時候會有美濃的白玉蘿蔔，我們就會把它做成醃蘿蔔，然後或者是像大白菜，我就做成是加豆腐乳去做成是那個黃金泡菜這樣子，所以整盤吃下來你會覺得，有吃到很多新鮮食材。然後也有吃到咖喱的那個比較有層次的味道，這樣子。你看得出來，頭先講嘅豆腐、泡菜同嘅醃蘿蔔，都看得到呢。你其實本來想講可以是一盤馍，但之後但係講做唔得，因為想講嘅是，故所講，只能講可以爽快那些。你頭先講嘅有個高雄咖喱，有個咖喱醬。對。然後它其實用我這個咖喱醬也都是自己用那個單方的很多的香料去調的，總共用了20幾種香料，然後去調出來之後，這個香料粉本身又需要再靜置至少要2個禮拜，讓它所謂的熟成。現在市面上不是很多人都會說熟成咖喱，其實它也不是什麼很深奧的學問，它就是咖喱粉打好之後，你放在一個罐子玻璃罐裡面靜置個2周到4周，它咖喱之間那個香料之間的味道會互相融合，那融合之後的就是所謂熟成的味道這樣子。那你會覺得吃到第一口，你會覺得先吃到一些可能有辣味，然後可能會有一點點苦味，是吧？然後會有一點點的鹹味，然後一點點酸味，然後跟一點點新鮮的那個鮮味，那就是那個咖喱有趣的地方。因為我們其實在料理過程中就可以去掌控不同味道之間的那個融合。比如說，我今天吃到這個好像有點太辣了，我加一點點糖下去，它可以去中和那個辣度。就有點苦味，我可能用一點酸味去帶。那這個酸味可能可以用番茄或者是檸檬這些帶酸的食材下去中和這樣子。然後另外還有一個特色是高湯，高湯的烹煮也是很重要，就是
如果用鸡骨头、用牛骨头，甚至是纯蔬菜去熬煮的高汤，味道都不一样。然后它就会去影响到你最后咖喱的风味这样子。係啊，主紅頭先安尼講嘅時陣，其實我都見有食一個米湯啦，吼，嘅咖喱醬嘅米湯，就像唔講嘅，你不會睇還有食下去，有辣，不過嘅辣米啊，是一種不想繼續吃下去，不是很刺激的。對哦，它在口腔裡面，它其實冇歸辣，唔會像火手都有香油。後面唔講嘅鮮味啦，吼，嘅蒜米都有。但苦米、腐米其實冇馬虎啊，但那講唔是海時，那個香味跟那個口感是後來是種有些擺吃沙茶醬的那種感覺。對對對，因為我們裡面其實有加一些小魚乾，對，去熬煮。另外還有加一個很特別的食材，就是我們客家的油蔥酥。哎呦，我還有加呢有個客家元素喺裡邊，哦，難怪其實有個米湯是後來分開來，貴壽司啊組合起來，冇像種新的一個米湯呢。對啊，頭都主紅也有講，除了有個高雄咖喱，有個係基本的口味嘛，吼，還有咧講乾咖喱，乾咖喱一般來講，個早熟一些的呢，還是它有什麼樣子的特色，才可以聽一做乾咖喱一個部分？乾咖喱其實相對於其他的咖喱，它其實是燉煮時間沒有這麼長，然後它比較強調的是食材的原味，比如說我這一款是用番茄跟豬肉去炒的一個番茄豬肉咖喱，然後裡面就加了很多的蔬菜類的，然後還有加一個椰子絲，去讓它的這個味道會有帶點點奶香味的感覺。那乾咖喱其實也可以用羊肉、用豬肉、用牛肉去煮，其實都可以。那因為它本身比較粘稠一點，所以我覺得就很適合搭餅類的東西，像在印度他們就會搭配那個南餅、香餅去吃。那我們在眷村，我想說，那我們就搭眷村的那個烤饃。結果後來吃起來意外的口感還蠻搭配的，有點像我們台式的漢堡的概念這樣子。啊，假使講肉年咖啦，也係講牙口咁唔好嘅，佢可以搭配滷胖嘛，吐司也得嘛，吼。對對對。哦，其實算彈性幾大嘅料理呢。對。安尼，人哋呢有個高雄咖喱，當安尼分享吼，全部大部分來講都係人哋高雄菜系嘅食材嘛。安尼香料嘅部分有用到人哋高雄菜系嘅香料嗎？我這一次這個咖喱的部分，其實用到的高雄的香料，一個很重要的就是六龜的薑黃粉。哦。那因為像東高雄啊，哈，其實有很多地方都有薑黃粉，那大部分薑黃粉入菜的幾率好像相對沒有這麼高，所以那個大部分都是吃薑黃的那個膠囊啦，哈。那我就想說，咖喱本身就薑黃是一個很重要的味道來源，然後它同時又可以是使用一些比較生產過剩的薑黃粉來做這樣子的一個咖喱的商品。那甚至我之後就可能會直接把我自己做的這個咖喱粉做成是小小的，比如說真空包的方式。那同時可能也有單純的薑黃粉，就一方面也希望可以幫農民解決一些那個銷售上面的一個困境，然後同時它又是很家常的，可以拿來炒肉啊，可以拿來做咖喱的這樣子一個香料包。那另外還有用到我們六龜的胡椒。哦，就前面有個嘛？對，這是黑胡椒的胡椒原粒。那這個我是拿來熬高湯的。那另外我會有用那個黑胡椒的粗粉，去做那個咖喱醬的部分。黑白胡椒都有用到這樣子。哦，難怪調到安尼實在是其實佢中間都有一些淡淡的一個辣味，就有點像是胡椒的一個香味啊。啊，嗰時候前面我能看到一啲嘅香料，都係高雄咖喱底部嘅成分嘛。其實我這一次的咖喱的這個複方部分大概用了20幾種的不同的香料，全部出來呢吼。對，沒辦法擺不出來，商業太多了。對啊，有時候我突然想到，這個味道好像可以，比如說可可粉，屏東的六堆也有很多可可粉，可可粉也可以加在咖喱裡面去煮。對啊，甚至我也有用我們那個眷村的酒釀。酒釀其實也可以拿來加在咖喱裡面。對啊，所以它其實就是一個很有創意的、發揮創意的料理。那我這次其實20種的這個香料裡面，其實還有用到一些中藥材。比如說像我們常講的那個八角，就是大茴香，然後還有像是陳皮，這些其實都是咖喱裡面可以去添加的香料，這樣子。嗰時候講，這個也個高雄的料理最大的部分就講，你希望說，既然有人
长期在梯缝中耕耘，然后也个部分加上这个的专业，顺势推广高雄菜梯的一个意向同时推崇就算是帮助在地的一个概念。对，因为刚刚我们有聊到，就是其实咖喱这个名词，然后它其实就承载很多在地的这个特殊的香料、食材跟味道。每个国家的咖喱味道都不一样，比如说泰国的就有黄、红、绿咖喱，好，然后像印度的就有很多玛莎拉咖喱等等的，日本的各式的咖喱。那台湾的咖喱，我觉得可以由我们自己来创造。比如说，我就有思考，有曾经试过在原住民区，我们用那个爱玉，去做那个咖喱的其中一个配菜。然后像他们也会用刺葱啊，用马告啊这些香料，我就把它加到我们咖喱酱里面去煮，就是有点像是我们原住民口味的咖喱。那刚刚有提到客家口味的咖喱是什么味道？我们可能加油葱酥，或者是加一些比如说菜干类的，高丽菜干、萝卜干这些可以去熬煮。然后我自己会很希望接下来可以帮高雄不同的地方都可以设计属于这个地方的咖喱这样子。原来拢伫高雄国泰，嗰就讲有可能高雄也一期，无论三级片呢、闽南级片呢，高雄无共用的咖喱，全部都係高雄咖喱的一部分。幾神奇呢！主吼，这个喺试验吼，喺研究一个高雄咖喱的口味的时间，喺全部这个喺送嘛，也係講唔會推出，这个大概是什么样子的口味的时间，日本可能亲朋好友啦，也係講銀行去送過那些，唐給人的意見，我有按你的意思嗎？一定會先，比如說讓大家來先試吃，然後試吃完之後，大家就會去分享自己的意見，我們再去調整，然後我們在推出一個咖喱之前，可能也會有點像是試營運的概念。然后去收集客人的意见，而我目前在建业新村这个空间江州商店，我们的咖喱其实是用预约的方式，没有每天开业，所以就是比较像是可以跟客人比较多的时间可以互动，然后有时候来的客人也是以前我开甜点店的时候就认识的客人，然后他们来了之后就觉得老师我们在等你的料理等很久了，因为那个甜点不是每天可以吃嘛，可是料理是一天要吃3餐，所以这些客人来，他们就觉得终于等到可以吃咸的，同时我只要是有开放预约的话，我自己的甜点也会同时也会现场也会贩售这样子，所以整个过程中就是好像又跟以前的一些客人朋友们有一些互动，然后每次咖喱的味道煮出来不可能每次都一样，那我就从里面去抓出一个平均值。再来是会依照季节去设计不同口味的咖喱。那像这个大阪风的这个香料咖喱是基本款，那另外2款我们就会按照不同季节，比如说接下来可能春天，我们可以做比如说野菜咖喱，然后到冬天我们可以做汤咖喱，这样总共会有3款的咖喱酱，就是在我们的预约日都会出现这样子。那你在研究制作的过程之中，有冇印象过怎么给银行的反馈吗？其实我觉得最大的反馈是来自于以前认识很久的客人，因为咖喱这个东西重新过来这边用餐，然后就是你会发现，其实背后这些支持你的人，我都觉得他们是我的贵人，就是一路走来，从我骑3轮车摆摊，一直到开甜点店，一直到我自己现在在做预约式的咖喱，就是真的有很多人的照顾，然后他们每次来的给我的回馈都会让我觉得，走这条路是对的，因为背后真的很多人在关心你，然后品尝完之后有给你很真实的回馈，这样子。最有成就感就是看到每一盘的那个都清盘，就是盘那种空空，对，就知道说那这样子是好吃的，就不需要什么称赞的话语了，这样子。对于咧厨师来讲对于他的餐厅都讲。推出来的东西全部都是锵锵对，观众朋友，黑妹安尼呢妈妈推出来的时间料理是锵锵，妈妈都会真欢喜朱红今日也係希望有廿個觀念帶俾大家好食的料理，睇呢亦同農民朋友啦，也係講菜地互通的故事，還有幾多神奇的地方休息一下，試比茶，也能繼續來分享。
前面说到的朱红推出的高雄咖喱一定的好吃，但係除了安尼之外，咱的高雄咖喱还有两版的可能性呢。继续请教一下朱红咯。朱红，安尼研究出来一个高雄的咖喱，医生讲变做一个固定的料理的菜单，系吗？其实我都会去。推出一个咖喱之前，我就会去很多的现场做考察嘛。像近期我推出的是那个福冈这边的一个叫做门司港烧咖喱。那其实我过去就是特别有去门司港那边也吃了当地的这个咖喱之后，我再去做研发。那也因为在这样子的过程中，认识很多在地的，比如说品牌。其中有一个品牌，它在福冈这边是专门在帮他们在地的小农去设计一些商品的。那另外我也会去参考很多他们已经有的咖喱的这样子的调理包也好，或者是有在贩售的商品，然后我都会把它带回来，当作是我自己在研发的时候的一个范例。然后同时就是希望可以透过我的手艺，去把高雄的这个食材，或者是高雄的这个味道，带到日本的福冈，然后帮他们设计台湾风味的料理，然后也把日本这边的咖喱跟这边的一些特色料理带来高雄，然后做这样子一个互相之间的交流合作，这样子。故说讲，其实推出一个咖喱，唔单止讲佢固定喺台湾、喺高雄入邊食得到，有可能佢會轉化做一種形式，利用日本嗰邊嘅食材，結合我哋高雄咖喱嘅概念，帶過去日本，本地人想到講，原來我哋台灣一個咖喱還有安嘅可能性，也甚至於講，我會推出頭都講嘅嘛，香料嘅料理包之外，還有一種即食嘅料理包，我哋可能無法度後來都有片食到唔樣嘅咖喱，我哋用陸風天一下，我哋即刻地錄下，批咧拍翻都可以食到唔做嘅咖喱，係安嘅意思哦。哇，安尼幾方便呢？那有個台日交流嘅部分，係唔係可以再同人哋詳細分享一下講，你要怎麼樣去帶一個人台灣嘅料理台灣嘅食材出去同人哋交流日本嗰邊相信在個考察嘅時間，其實已經有同人哋交流幾多擺嘅嘛。他們對人哋台灣嘅料理啦食材嚟講，其實日本嗰邊嘅民眾有乜嘅反應嘛？因為其實我過去常去大阪、京都、沖繩辦一些台灣主題的料理教室啦。那今年比較常會接觸的就是福岡，然後接下來我們也會有一系列跟福岡這個品牌的一個合作。那像在今年4月，我們就會在他們的店家辦一場這個台灣小吃主題的一個快閃活動。然後可能就是一個定時，裡面有我們常吃的肉燥飯，然後有黃金泡菜，然後有比如說醬拌茄子、酸辣湯，然後再搭配一個六龜原生山茶這樣的一個組合。那在他們的店裡面就會限量販售這樣子。那再來就是這個店老闆他自己也很常會跑九州很多不同的產地，那他就會帶我去長崎啊、去別府啊這些地方去找他們特色的食材，然後幫他們開發他們的料理包。我現在目前偷偷泄露一下，就是我在思考，就是可以把他們當地的酸菜，然後做成一個酸菜肉燥這樣子的一個料理包，然後讓日本民眾也可以吃吃看，我們那個肉燥的味道是什麼這樣子。那接下來會有一系列的像這樣子的產品開發的合作。講到一個純粹，人哋客家鹹菜啊，一定係有名美根菜啊，也順勢可以將人哋咧帶過去用今日嘅方式，可能處理一下料理啊，變做兩個無窮嘅料理，說不定會很驚豔哦。對。講到一個，其實你頭都有分享到有幾多嘅品牌會搶去做研發啦，推廣今日嘅產品也對嘛。那這個長期有喺六幾片嘅人。有嗰邊嘅農民朋友，有一個人高雄入邊嘅農民朋友，我拿頓見人即係農產品同我講，我而家嘅好農產品改好，但係唔知啊講除了大槍師，還有其他嘅可能性嘛？會不會去這樣子請你說一起去研發這個農產品其他嘅可能性？用嚟料理啦，也有講甜點也好。其實過去我自己也很常用高雄這邊的。比如說我們的山茶，然後梅子，然後跟比如說胡椒，去幫他們設計很多地方風味的伴手禮，或者是料理這樣子。那也曾經試着把我們六龜的愛玉啊、胡椒啊、山茶帶到大阪去參加市集去販售這樣子。但是因為你要攜帶這些原料類的東西，其實在通關的時候要比較小心，所以我後來就想了一招，我就把它做成是糕點。
比如说我凤梨酥里面就有加芒果干，然后我的那个太阳饼里面我可能就有加了山茶，就让客人知道说，这是什么味道，就可以顺势介绍说，我们台湾我们高雄这边有什么特别的食材。然后现在就是因为跟福冈的这个品牌要合作的关系，所以就比较有机会真的把我们高雄的特色的食材带到日本福冈这边、东京这边去做一个平台的贩售。那我是希望之后可以是有农家对农家交流的经验，比如说，美浓在种橙蜜、种小番茄的，有机会也到日本福冈这边九州这边去看当地在种小番茄的人是怎么栽种的。然后八女。九州八女这边也是产茶的地方，那我们六龟的茶友们是不是也可以到这边去做一个两地之间的交流？他们的焙茶怎么炒的，然后他们的他们的抹茶是怎么制作的？那他们也可以过来学我们这边是怎么样在处理茶叶的。我会希望是用这种方式，那透过我自己本身是一个料理人的一个角色，去做一个中介这样子。系啊，听到安尼主红也个分享啊，本来感觉到没单枪伊在做料理的师傅呢，亲像伊在搭桥的人，负责将两片。甚至讲两个文化，无强啊，喺中间特别在桥的本，大家可以去沟通，互互相去了解交流安的意思。这个同时最早的以前可能喺学习料理的时间，有想过讲，这个料理，这个后步的路会行成一种桥梁，然后搭桥的人那种形式吗？一开始其实完全没有想到，甚至是我自己从最早骑三轮车在摆摊的那个时候，就是只是很单纯的想说，我就是今天有卖完就好了。其实也没有想过说，我以后可能会出书，我以后可能会帮社区设计课程，甚至是到日本有一些教学跟交流，这都是始料未及的。那我中间也有很长一段时间是跟一个锅具的品牌合作，做料理讲师，做了6、7年，然后中间就是累积了很多经验，都是自己自学而来的。那比如说我们今天要教了菜色，就先去研发。然后我们接下来要去，比如说办讲座，我们可能就要准备我们的讲稿，这些东西都是边做边学。那因为现在其实在这个社会，其实大家都很强调跨领域，然后就是同时要兼具不同的能力，那不然就是很容易会被时代给淘汰啦。那从店家的经营也是，其实早期大部分都是开餐厅，然后后来遇到疫情，开始走线上的，然后开始请一些什么团购的团妈、网红做一些带货，一直到预约制的方式。所以其实我们就是顺应这个时代，顺应这个趋势的改变，然后自己就必须要去学习这些技术。那所以从一开始很单纯的就只是一个喜欢做料理的人，一直到现在，有时候也会接触公部门，接触很多不同品牌的合作，那就必须去累积这样子的经验啊。所以我想可能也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让自己越来越多知识跟能量，然后也会认识更多的朋友，也因此有更多的机会去不同的地方去学习不同的饮食，这样子。所以讲，你感觉到其实这样子的转变，也讲这样子的一个路线，其实对你那个料理的创作还有帮助的。我会感觉到，其实我觉得肩头上面会重了，有没有责任重大，反而限制你这个来创作，不会这样子觉得。其实反而会觉得，我们有机会回馈，然后我们从这个土地上拿了这些土地长出来的食材，然后从农友很辛苦的栽种，这些食材，那抱持着一个比较感谢的心情去使用这些食材，那相对的也可以回馈到这些农友，让他们可能在销售上、在知名度上也会有一点帮助。最主要的还是因为我从小就很喜欢做这件事情，所以其实有时候我们赶订单，有时候我们在做料理，其实都会搞得很晚。然后其实也真的做餐饮，其实是真的很累。但是那个自己喜欢这件事情，就会觉得好像辛苦也没有关系这样子。这个有一个热情，一天都会感觉到，其實再累也感覺也可以有價值的。尤其係看到大家將嘅推出來嘅東西全部賣槍是槍，好冇？按你講到一隻啊，其實一個高雄咖喱吼，其實算係咧起點，錯冇？後背啊，對於高雄咖喱嚟講，還有樣辦咧規劃嘅一個期望冇？
我自己会希望像刚刚跟主持人聊到，我们会推出干燥的香料粉的那个，可以在家里自己去炒肉，然后炒菜这样子一个咖喱粉，然后另外还会有那个我们的调理包，直接可以就是加热使用的。那接下来我自己也会希望有一些咖啡厅，它本身是没有厨房或没有厨师的，我们可以用我们的这个咖喱包，直接让他们使用，然后直接教他们那个 SOP， 比如说你可以怎么摆盘。然后你可能可以搭配什么配菜，那这个咖喱你只要加热过之后就可以直接出餐了，那这样子对一些空间它本身是像书店或艺文的咖啡厅，它不能有那种油烟草的，就可以很方便的加热完就可以直接使用了。那最希望还是希望可以推广到一些小家庭，在家里就是只要简单的加热就可以做出很有仪式感的一个咖喱的一个定时这样子。你自己以前还有咧身份的作家嘛，知无？有想讲从一个作家嘅经历啦，也一讲身份，同你自己嘅料理做一个结合无？现在就有在思考一个是我算是比较有代表性的，叫做文学甜点。那是不是有可能做成文学咖喱？这是有在思考的。对。那因为其实很多作家有时候也是美食爱好者，他们书里面其实也常常会写到一些咖喱的味道。然后再来就是他们可能在什么的情况下会去吃这个咖喱饭，得到了什么样的疗愈这样子。所以我现在有在思考说，怎么样从咖喱跨界到文学，去跟这个书也好，或跟作者本人也好，有一些合作这样子。就像安尼，有可能到时间在高雄原来吃到一个咖喱跟脑海中都会浮现讲一个画面，甚至讲一首歌、一首诗词、一个文章、一句话安尼嘛。是。哇，关于好呢，安尼这种吃咖喱唔单讲好吃，我等到鬼神奇、鬼好高一种感觉呢。观众朋友，係咪冇想到我哋平常食嘅咖喱，原來還有咁多豐富嘅可能性呢？某一天啊，大家嚟到高雄嘅時間，來去請我哋主行講一下、聊一下、試一下其他嘅咖喱。某一天啊，我哋會感受到個無窮樣嘅菜體風貌哦。今日再一次感謝主行，帶來咁精彩嘅故事同好食嘅咖喱，本來有新嘅發現多謝我。謝謝主持人。希望各位觀眾呢有機會可以來到高雄的建業新村，我的店叫漳州商店，品嘗屬於高雄風味的咖喱。好喲，來到高雄了之前，共用天燈欣賞來運動一下咯。希望我哋福起來節目嘅鄉親好朋友，記得點讚訂閱客家電視台頻道，順勢天數分享出去哦。